Hello， 大家好，请。那我们今天就来下面一圈超人英雄之路啦，好不好？那目前来说啊，我们下午三点的时候啊，有就是录一部影片，是关于就是我们那个无氪账号的这个玩法。因为其实我一开始这款游戏真的是氪太凶了，然后我们现在基本上这个副本啊，基本上是随便打就随便赢的，所以就没办法跟大家介绍一些关卡的东西。那大家好像有问哲平，就是哪一些关卡要怎么打啦，所以我们这边的话就是哲平思考一下，因为我自己也是蛮想要知道，就是如果没氪金的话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我这边的话就是会再开一支账号。那下午三点的时候我们已经开始玩了，然后就可以慢慢的来理解一下没有氪金的账号究竟打副本有多么的痛苦。那这些本账的话主要来说就跟大家介绍一些新的角色，或者是打一下我们的 PVP 啊，因为其实现在说真的我副本也不知道要打什么东西。然后我们的那个主要来说通关的方面的东西的话，我们可以就看一下我们就是那个无氪那支账号哦。那今天要干什么东西呢？之前有跟大家介绍过我们这边的三支角色啊，也就是我们最新出的这个弩 S 跟我们的守门犬侠，好不好？警犬侠跟我们的觉醒疫苗人。那目前来说感觉起来我自己个人啊会比较想要看看这个觉醒疫苗人，因为觉醒疫苗人这个觉醒之力还蛮有趣的，每次释放觉醒打击和巨力拍打后，自身获得这个一层的觉醒之力，只自身提高 10% 攻击和 25% 的防御，最多四次哦。如果自身进入被控制或者是放逐状态的话，这效果我会被清除，所以这只角色如果没有被控制或干嘛之类的话呢，它是最多可以加 40% 攻击，然后可以加到 100% 的这个防御。然后有没有看到第三招 LV3， 所有友方也会获得这个觉醒属性提升的效果，提升的数值为觉醒之力的 100% 的效果。所以这次的话齁，感觉抽出来这个觉醒之力 LV3 确实会蛮有料的齁，这个可以帮就是龙卷增加攻击，因为我们本档基本上都在玩龙卷啦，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就是看一下能不能就是让龙卷那个伤害提升到更高。那弩 S 的话大家不用那么急着一定要把它抽出来齁，因为弩 S 的话登录七天它就会送你，所以你可以就是拿到就是那个登录七天这边的这个弩 S 之后啊，我们再看一下究竟要不要玩。而且它基本上是那个有属性的角色啦，就是它是武装系的角色，所以基本上不会说太难的去抽它哦，所以这个的话大家就是可以再去理解一下。那弩 S 这边我觉得蛮有趣的效果就是在于它的那个它魅惑的角色啦，它魅惑的角色只要别人打我们，然后它就可以把那个伤害分给那个，好不好？分给那个就是被魅惑的角色，这还蛮酷炫的。就是如果有一些就是持续伤害队伍的话，应该可以配一下弩 S 这样子哦。好，那警犬侠就是流血的，但是我们这几天有测试过一些流血效果，但是效果没有想象中那么的就是明显，所以我就还没有先抽这个守门犬侠。那今天的话我们就来搞一下这个觉醒疫苗人，看一下会发生什么事情哦。好，那觉醒疫苗人的话听说从我们这边也是可以抽的，就是高级招募这边也有人抽到，所以也是可以从这边抽的。那这边当然的话我们就是用一下神秘扭蛋哦，神秘扭蛋直接选直接抽哦，来。来崛起疫苗人 ，Go Go Let's Go！ 拜托，希望这495抽就可以把他带回家。我想要看一看，就他的能力究竟厉不厉害。多一点，求你啦！啊，没有，我怎么感觉老爹都不叫好运？哇，救命啊！我也想要强悍一点点。哇，你看没有？但这些东西都可以，就是都可以拿啦，因为那些都是一些那个能够让你升级的一些东西，所以那些多拿也是多得。哎，不是哎。今天是不是有点衰？哎，还没有哎，哇！这觉醒疫苗人是不是有点难抽？尴尬了，是不是入了一个不该入的局了？哦，有了，这个应该有一只，一只而已，怎么才一只？觉醒疫苗人这只好帅呢，这只我真的觉得大家可以来抽来玩一下。我先帮大家玩一下。哎，不是啊，怎么感觉有点难抽啊？我还要抽到他神话哎，哎没有哎，完了。BBQ 了各位，这次是不是特难抽啊？我感觉他好像有点难抽的感觉、欸，怪怪的。我只接受我花400多碎片哦，我没办法再花更多了。哎，不是啊，怎么都没有啊？不行吧？怎么才两只？多一点啊！有有有有有，有喊有差，拜托多一点，拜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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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爆大力一点点，它好像那个爆的时候爆比较大一点点，就是代表会有，这样就没有了，哇！但确实拿到蛮多一些升级的一些东西啊，还算都 OK。哇，拜托啊！哦有，啊怎么都只有一只啊？啊老爹是为什么有办法，就是一只都抽到超多只？老爹你是不是怪怪的？是不是怪怪的？看一下啊、哦。不要吃自己升了，吃自己升级，好不好？
但这支的话，我真的很有兴趣，极度有兴趣那种感觉，因为它是可以那个加成的。我看一下把谁换掉。这边的话呢，兽王下去吧，因为我们上次兽王是想要看他的流血效果，但其实没有想象中那么的优秀，好不好？220等，他应该是直接可以开到 LV3 了吧？对，他真是满的了，满的了。好，没关系，继续抽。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把他神化了，好不好？啊、哦，拜托，不要花太多啊！这个碎片很贵啊。啊，多一点，多一点。哇，这个全能小这就真的是这么难抽了，好不好？但我觉得他如果真的能够帮那个龙卷提高很多的话，那我会想要试试看。对，我会想要试试看。反正我们就先抽到一只神话就好了，好不好？反正警犬侠，我这次我觉得我应该不太会去弄他，应该不太会去弄他。哎、欸，不是，哎、欸，太难抽了吧？哥，有了，你们给个两只啊！我看老爹都可以抽两只，为什么不行？给个机会，好不好？没了。现在我们疯狂在抽那个红色的这个装备，但是小爆好像就是会有那个装备，然后大爆就是角色，就这样就是角色。啊，怎么都只有一只啦？完了，我们这样抽完是不是什么都没有啊？啊，有点凶啊！我想要留一千，等到之后的角色这样子。完了完了完了 ，Barbecue 了。但是好处是因为它旁边那个钻石哦，也是可以来抽这个碎片。我以为神秘扭蛋就是只能用这个扭蛋这个来抽而已，结果他没想到是也是可以用钻石，可以用钻石的话就还好。哦，两只。你终于啊，你终于是敢来两只啊！哇，我第一次啊看到两只了。来来来来来，两只的话这边应该是可以升到红阶吧？哇，我还要再四只，还要再细架，还要再四只啊！各位，怎么那么硬？85有办法再抽四只出来吗？好像有点偏难呢、欸。炸起来，炸起来，好不好？炸起来！啊、没有，这边感觉就萎下去了。不要啊，多一点啊！两只，一只，好啦，我们三只，我们把剩下三只抽完了，好不好？把它神化一下。它的取得方式除了这边以外啊，还有就是一般的鸟扭蛋以外，还有就是那个在我们那个商店那边可以做一波兑换的样子，好不好？哎、欸，拜托我不要抽到800哦，我希望我900这边就停了哦，可以吗？我求你了，我怎么感觉他没有想要让我好过啊？完了，啊，两只，一只，我们还差两只。哦，碎！再一只，再一只，拜托，再一只就好啦，不要太多。啊，尴尬了都，没有爆，完了，要超800了。啊，爆一下大的好不好？没有，我先去看一下，我是不是差一只。是吗？应该是差一只哦。哎、欸，没有没有没有，白痴！好险好险，我有来看，满了满了，神化了。OK， 应该没多抽了吧 ？OK， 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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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那我还浪费？那确实我们这边，哇，浪费了，没关系，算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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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这样。好，那我们这边来看一下哦，这边的它的效果哦。220等，然后那个角色这边给他穿点装备好了。这只的话，它基本上啊，我觉得最有趣的就是它的这个了，好不好？这个可以觉醒之力，看一下它的天赋。天赋的话，这边启动都会怎么样？看一下，每次觉醒之力回复提高 15%， 没有一层觉醒之力回复提高。哇，好好好，这一定要升，它会变成一个很会吸血的角色。
然后对，然后每次释放决心打结合去恢复生命的目标改为全体有方。哎，这只很强哎，这只世界强啊！你看加30之后，每次释放决心打结合那个，还帮全队回血，这只是真的有点牛逼，好不好？有点牛。我们来看一下啊、哦，如果把它放进去跟别人对打一下，我找一下有没有比较挪的，好不好？我们只能去欺负一些小弱弱，看一下啊、哦，这边可以把这个换掉。然后他应该是可以去前面当坦克的，好不好？来看一下，这样的话杰诺斯换掉，因为他是可以觉醒之力的，但是我怕被控制，但对面好像就同地位控制而已吧。来看一下这样是会不会厉害？来觉醒疫苗人，哦，拍打，有帮全队加吗？有吗？他现在是我沉默是不是就没了、啊？他是，我看不太懂，我挂不啊？哎、欸，有在回血，啊！等一下，哇，死了，尴尬了，跳过。等一下啊、哦，不行不行，那我要把它移到比较后面吗？下面好了，这样好不好？这样试试看。不是啊，我要看他。到底那个觉醒之力是什么鬼东西？他好像普空跟那个技能都有机会弄出什么东西，是不是？我不知道哎、欸，拜托了，我想要看一下他的觉醒之力加成，觉醒之力二成了。他旁边这些是吗？好像是哎、欸，你看他旁边那些不是有那个吗？有一些能力加成，龙卷身上有那个，应该是了吧？这只其实我觉得挺有料的哎、欸，说真的。我、哦、二郎是那个连击型的，感觉应该也是蛮好玩的。疫苗人，感觉有点搞头哦。大招，哦，连击大招，地球意志，嚯、哦、嚯，哎、欸，凭什么那么帅？他这个能力加成。看起来好像不是完完全全直接给队友吗？我看不太懂哎、欸。我们这样那个龙卷应该蛮威猛的吧？那个加成一大堆，应该炸烂了吧？这个，光吹雪这边就可以炸烂了。来了，啊，不用，连砸都砸不到吗？来了，巨石操控。719K 好像也还好哎、欸，欸，我看不太懂啊，他那个是有加成吗？我可不可以去看一下那个啊？我看一下哦。但是我觉得这只那个防御能力那些真的是挺有料的、欸，10% 攻击和25%，看不太懂。这个是每次释放决心打击和巨拍啊，巨力拍打是要普通攻击造成倒地啊，所以应该还是要那个。就是用一些能够倒地的队友吧，对不对？对啊，这个也是普通技能造成倒地，所以这两只要搭配在一起。然后这个也是倒地吗？哦，这个不是倒地啊，要倒地也才可以，是不是啊？这是普空的，哦，然后这也是普空的，哇，所以可能还要再挑一下，哎，要挑那个倒地的才可以，因为倒地才会用这个巨力拍打追击这样子。要不然就是他要发动那个觉醒打击，哎、欸，普攻好像也可以啊，我不知道哎、欸，感觉是很好玩啦、啊，但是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加，再打一次看看好了。那我们就让他在比较后面的位置吗？第二排这样子好不好？看看，这只很帅、欸，而且这只我觉得明显感觉起来就比那个谁啊？比杰诺斯还要坦好几百万倍的那种感觉，可是我不知道他这个到底有没有加哎、欸，你们觉得这有没有加吗？他上面那个应该是有加，但是我不知道究竟那个其他队员不是也会加吗？到底有没有加？两成了，对啊，看不出来，看不出来我没有加啊，对啊，觉醒之力啊，然后嘞，这边队友没有啊，期待该状态在状态期间攻击和防御提高，对啊。
我觉得觉醒之力两成了，但是他不是说百分之百会发给队友吗？怎么好像没有？不知道哎、欸，还是我们哪里怪怪的？他不是 LV 3有时候会发给队友吗？因为我是看他那个 LV 3会发给队友，我才去弄他的，因为这样很猛哎、欸，三成来了，帅哥，这特效很帅哎、欸，哦105K 的护盾哎、欸，那个护盾很高哎、欸，但不是啊，没有哎、欸，攻击提高一，对吧、啊？感觉没有哎、欸，不知道哎、欸，还是他要死掉的时候才有。这招不知道，如果没有的话，那我们跟盘子一样哎、欸，因为我本来是因为他有我才抽的这只，好不好？这招 LV 所有友方也会得到觉醒之力属性提升效果，提升的数值为觉醒之力的这个 100% 的效果啊。我不知道到底有没有，他到底有没有啊？看不懂啊！大家可以分享一下好不好？你们自己的想法，因为我当初就是觉得他有我才那个的。要不要试试看？打个丹尼尔哥哥，丹尼尔哥哥，我们应该是打不赢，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加了这只之后有没有半点机会，好不好？来来来，丹尼尔哥哥，我们来了，我们来送头了，哥哥，来看一下，我觉得应该是没有了，哈哈，哇，丹尼全碎哦，全碎，这有点小机会吗？哦，鱿鱼挂了。哦，觉醒之力两成。哦，难道有搞头？有搞头吗？一斗魔有哇！哎、欸，我们这个觉醒一秒人，帅气满点，地球的意志，咣！护盾值超高，砰！105K， 来了啊！居然他先发，哇！换我们。1252K， 哇，打不死他哎、欸！要了个修了。Oh my god！ 果然到最后还是要看机械核心啊，各位。没了，还是得看机械核心啊，各位。哎、欸，不一定哦。换我们。哦，不一定哦，不一定哦。来。巨石操控，哦，哇，大哥哥又复活了，干、啊，完了，我觉得我们要被梅尔莎的揍烂了耶！龙卷有没有机会？我觉得没有，我们是要被梅尔莎的揍烂了。啊，不行，太强了。哎、欸，但是我觉得有点机会，那只觉醒疫苗人。但我不知道你有剧情预言到底有没有加哎、欸，刚刚看起来好像有加又没加的感觉。你们觉得有加吗？我不知道，但是我觉得这只确实如果有他的话，我觉得他应该比那个波罗兹他们还要强很多，好不好？所以如果我真的要抬龙卷的话，我应该会再把这只弄更高吧。这个觉醒一秒人，好不好？真的有料，好不好？真的有料。然后这个很厉害，好不好？这个可以再看一下。好，那我们今天抽的就是我们觉醒疫苗人啊！你觉得我们这只角色怎么样呢？也可以分享一下你们一些想法，好不好？他到底有没有加攻击啊？我不知道。好，我是徐敏，再见喽，大家拜拜。